九三阅兵中的155自行火炮等现代化装备配备的都是新型弹药，在生产当中，这些弹药必须严格把关，才能完美的达到设计要求，做到精准打击。今天我们要认识的大国工匠张新廷就是这个把关的人。一个吹到最大的气球，上面放一张白纸，张新廷操控锋利的钻头开始在白纸上钻孔，白纸逐渐被划出了一个圆孔，气球却依然完好无损。20多年来，张新廷凭着这种扎实的基本功，制作了近万件特殊的测量工具，给多种型号的弹药把关。这个是我做的最大的一个核糖硅。核糖硅是一种非常精密的测量工具，对每发弹药进行最后的把关。一旦它的尺寸出现偏差，没有检测出不合格的弹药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大了它进不了膛，极端的情况下可能还造成一些灾难性的事故，炸膛；小了的话就影响弹药的飞行稳定性和它的命中精度。除了核糖硅，张新廷还制作了近万件构思精巧、形状各异、大大小小的测量工具，来检测弹药零部件的精度。在他的计量单位里，没有毫米，只有千分之一毫米。现代化战争要求弹药有更远的射程、更有效的威力、更好的精度。正是张新廷精湛的工艺，保证了弹药质量的一致性和可靠性，也大大提高了生产的效率。这个入厂才几个月的工人，仅用48秒就测完了这个零件上的12个数值。如今，厂里的数控设备越来越多，而张新廷这样的工匠依然不可或缺。咱们的装备水平的提升，永远不可能把人完全替代。就需要有那种工匠的精神去钻研，满足这种更复杂产品的需求。科研人员有了新的想法，都会找到张新廷，把图纸变成实物。他的制作工艺会影响试验的结果，乃至科研的方向。在一次科研攻关中，张新廷的父亲身患重病，每天晚上张新廷去医院陪护父亲，清晨赶回来上班，一个多月没有请一天假。这期间，医生下了3次病危通知书。第一次进那个重症室的时候，眼泪当时就流下来。但你不怕你真的那一下早晚回来？哎，想过，没想。家里的事儿再大，其实也不能耽搁工作上的事情啊。要是耽搁了，咱谁都担当不起。最终，父亲的身体逐渐康复。而张新廷也顶着巨大的心理压力和体力的透支，出色的与科研人员攻克了技术难关，使该型号弹药的性能又得到了提升。对于我们来看，它就是一个切割弹。对对，对我来说，确实还是有很深的感情，你知道，自己加工出来的东西，怎么说呢？觉得很光荣，真的很光荣。